它有一个白色的，它是极性之分的。如果这种好像这种呢，它没什么干扰的。有些电容是很多质谱嘛，会影响它嘛，干扰它的嘛。我们这种呢，这个呢就是说很好，我们直接用这个，好像在那边试的一样的。又转到那里，它就会自动会知道这个方式是怎么样的，这样的。但是有一种呢，但是这种是铝电容。 它旁边是没有极性的，它的极性在上面，是不是？我们这个呢，它会拿之前会照一下它的这个极性，它知道是负的，那么零度还是180，我们一般叫零度跟180来分，它就会照了之后，在这个地方照一下，以后再校正，以后再去查，它自动会转，这样的。 就是上下一面，两个一个可以校正正上面，一个可以校正下面。对对对对，就是一个顶进，一个底进，都可以校正它的那个方向。还有这种呢，我们这个是哪这个的？它有到位的位置，那个料到位的时候，它就停止了，它就不颤了。而且呢，一般的料。 如果说它大一点的时候，我们这里有一个磁振，就是这里一振，这里也振，这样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振盘，下面这一个部分是可以共用的。比如说我们换料的时候，我把这个盘，主要这个盘嘛，跟这个停车位不一样，我们换料的时候把这个盘跟停车位换掉就可以了。下面这个是可以共用的。 这里一个螺丝，拆掉这个螺丝就可以拿走了，这很方便的。这里的 X Y， 马达，这个马达是松下的。我们还有一些功能呢，就是说，好像这个。